牛骨髓来喽。看，近距离给你们看一下啊。它都是油呀，宝贝们，不是所谓的鸡蛋糕啊、哦。推一个出来，能看到吗？它是有连着的这个筋膜在上面的。哇，这口真香。都是包筋膜的。太香了，给我吓得都不敢吃骨髓了。说我成天整个老破假骨髓，整的一出我看就烦，装的很好吃的样子。这个口挖不出来，能看清吗？鸡蛋糕没有这样的，宝贝们。牛骨髓，
吃个牛骨髓。好多人说它是假的，我感觉是真的，就是油里面。我这个吃的肯定是真的了，香是香。但是吃多了会上头。牛骨髓，哎呀，太香。这料汁太好吃了。来吧，来一口。
牛骨髓，第一次吃，先啃一点肉。我闻到这个味了，就是有点腻的味。跟吃肥肉是一样一样的。第一次吃啊。不是想象中的那么好吃，这个吃成功了。一个字，腻。